大家好，这里是双电论股，现在是下午1:30左右，午餐时间。我们来看看这个 SFP Dex Holdings 吧，这只是我双电论股里面的一位会员所问的股。如果你也是有兴趣向我问股的话呢，可以去我的 channel 里面按这个 Join button，只是需要请我喝一杯咖啡。它这只股呢，可以看到就在这边的时候就弹上去了，现在重点是说它会弹到多高？可以看到呢，它现在已经是有点没有力了，还没有力。它一直这条十字线，也就是1.75，它没有能力突破站上去1.75，也就是说你不要去追啊，不要去追。而它在底部这边一个蓝色线这条，价钱就是1.55左右，就是说1.75，1.55，在这边中间里面叮叮咚咚。如果要追的话呢，肯定要等，等它突破这个1.75，可能是1.76的时候再考虑要不要进场。没有突破1.75，暂时忘记它。如果它跌破这个蓝色线，也就是1.55跌破这个可能就有点危险了啊，这个危险了，因为这个蓝色线你看是蛮大的啊，是蛮支撑，这边筹码峰，千万不可以跌破1.55，如果是1.50的话，你可能就要考虑把它卖出去但是如果它在1.55弹上去这个可能就是一个新的买入机会。新的买入机会，所以基本上突破这个1.75买入信号，回来在这个1.55弹上去买入信号，没有能力突破1.75卖出信号，跌破这个1.55卖出信号。OK，就是这么简单，看支撑跟看阻力线，然后判断买卖点。我的分享就是到这里为止。谢谢大家。